来，兄弟们，就是前段时间我拍这个铁打，但是现在还有很多小伙伴有疑问，但这个疑问并没有什么。那之前有个犟，特别犟的人说，那个会转的东西，他说是那个什么驱鸟器，驱鸟器有伸那么长的吗？然后就在那个驱鸟器下边有一个小小的电线，下来过啊。之前有很多网友已经把它作用已经说出来了，但是还是有人认为它是一个驱鸟器会转的啊。今天我还用无人机，然后今天冒着这个电线炸机的风险，然后离特别近给大家看看那个东西到底是什么，是不是有一根特别细的小线，然后下来到这里。今天我们再仔细看看它到底是什么，来吧，你们好好的看一看这个东西到底是什么，来吧，低速档，别撞到电线了。看这天空实在是太漂亮了，还没有到，哎，来了，不能再升了，那往前走一走。看看这个到底是什么东西啊？有点飘啊！大家注意看，这个是驱鸟器还是什么传感器？看这上面有电线了，看到了没？哇，镜头怎么飘啊？不对，这是铁塔在晃，不是我的无人机在晃，看到没？这是铁塔在晃，塔在晃，这应该是塔在晃。我的无人机没有动，啊！看上面有一根线，就在这无人机的上面，不，就是这个驱鸟器的上面有一根线，然后连着这个地方，啊，这是有一个。我们再看上面，是不是还有一个？我们看看啊，还有一个。到了，看啊，是不是？这个也在中心转，看这个线就非常明显了啊，就是线到这里，然后到这里，一直到里面。看，什么是驱鸟器？这个驱鸟器有这个电线吗？它需要马达控制它转吗？它专门用一个电，然后让它转起来吗？啊，上面还有多着呢。我感觉这个东西有干扰。还有到了，看到没？这，哦，你看啊，别撞上了。看这个是什么？这个是风向，对不对？这个是风向，而且有一个传感器，也有一颗传感器，有一根线，然后也有一根线，就这怎么能叫做驱鸟器呢？兄弟们，这到底叫什么？